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司徒，欢迎各位收看这一期的视频。这一期视频呢，主要是教大家如何在3分钟以内制作一款短视频。随着最近的这个疫情开放政策呢，旅游业呢也已经开始复苏，旅游的人数呢也越来越多。然后这一期呢，我就要做一款旅游的一个短视频，而且成本的话也就$1，花时间呢3分钟。相当于这个用少量的人力跟这个钱财呢，就可以大批量制作这些视频了。这里呢就是我制作的一个短片，可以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个短片的成本呢，说实话几乎是没有，而且时间呢也就在3分钟以内做成了。旅行是一种令人可以去听一下。它可以帮助您摆脱日常生活的束缚，探索新的地方和体验不同的文化。旅行不仅可以帮助您放松和重新充电，还可以增强您的见识和丰富您的生活体验。有许多方法可以旅行，从长途旅行到周末度假，从独自旅行到与家人和朋友一起旅行。无论您选择什么方式，都可以享受到独特的体验和难忘的回忆。在旅行过程中，您将遇到许多全新的挑战和机会，您将学习如何在不熟悉的地方生存，如何适应不同的文化和习惯，以及如何与来自世界各地的人们相处。这些经历将增强您的独立性和自信，并为您带来无尽的成长和收获。总之，旅行是一种值得珍惜的活动，它可以帮助您拓宽视野，丰富生活体验，并创造难忘的回忆。不管您选择什么样的旅行方式，都要享受每一刻，充分利用每一个机会，并与周围的人分享您的经历。怎么样？这款视频的话，也就是我用了3分钟以内就剪完了啊，也不用3分钟。如果你电脑硬件或者是软件比较快的话，也就差不多30秒钟以内呢就可以做成了。这是用剪映的它一个图文生成工具，然后再用了这个 OpenAI 旗下的一个 ChatGPT 这款语音聊天智能的一个工具。我这里的话就可以直接问它一个问题，关于写一篇旅行的文章。最后呢，他在1分钟以内呢就给我写了一篇这个旅行意义的文章，而且旅行的定义。最后我再把这个旅行定义的这篇文章呢复制下来，然后到剪映上面去图文生成。最后剪映呢，它就自动给我配这些图。到时候如果看一下这些图片，如果或者是不符合的话，我们会再自己去寻找图片，把它换掉就行了。而且这个视频成本的话，真的几乎为零。现在呢，就用这款软件呢给大家展示了，而且这款软件的它整理能力呢非常强，也可以写一些这些代码啊之类的。这个智能聊天机器人程序呢，不仅仅可以做这个软文，还可以写这些代码，还可以整理一些文档啊之类的。以后的话，随着这款软件呢不断的迭代，因为像这种智能的程序的话，它可能一直在进化。现在由于这个它的设置原因呢，它可能只能回应你2021年之前的数据，但是它呢也是不断的在进化。像微软旗下呢，就是它的 OpenAI 公司，跟谷歌呢也已经投资了这个 OpenAI 的一个对立的一个公司，正在进行大批量的这个 AI 智能程序的一些开发。往后的话，像很多工作可能就真的是交给这些智能工具。今天呢，就给大家分享到这边。当然，聪明的人呢，就可以利用这款工具去赚钱了。而且它这个工具呢，还要用一些魔法才能去注册。本身呢，我们中国大陆这边跟俄罗斯呢被它禁用了，要利用一些魔法，然后才可以去再转加一些虚拟的这个手机号，可能才能注册成功。我们呢，今天就分享到这边。喜欢这些视频呢，对你有用的可以关注一下。随着这个智能 AI 的不断进步呢，很多的工作将会被这些 AI 所取代。祝你好运嘛！